哇，妈妈宝宝25岁了，先祝他们生日快乐！那在这边诚心的再一次非常恭喜妈妈宝宝25周年 ，Happy Birthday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elody。我怀每一胎的时候呢，我最喜欢看的杂志就是《妈妈宝宝》杂志，它里面呢有非常多的讯息给妈妈、给宝宝，会有很多很多 information。在这边我要祝《妈妈宝宝》杂志25周年快乐 ，Happy Birthday！嗨，各位妈妈宝宝的读者，你们好，我是 Jason， 很恭喜妈妈宝宝杂志成立已经25周年了，帮助到很多新婚的夫妇，还有新手的爸爸妈妈，包括我也是其中之一。真的一定要继续加油，提供更多更棒的资讯给需要帮助的新手爸爸妈妈们。在这里呢，诚真的祝你们 Happy Birthday to 妈妈宝宝，恭喜妈妈宝宝25岁咯。哇，这一本这个好的杂志呢，真的让很多的新手妈妈们啊，有了一个很好的事前准备，而且呢，也提供了相当完整的资讯。对于刚成为新手妈妈的我，真的是受益良多。所以呢，希望啊，这个25岁呢，接下来还有下一个25岁，再更多的25岁，也祝福呢我们妈妈宝宝呢25周年生日快乐。恭喜妈妈宝宝25岁生日快乐！同时呢，读者满天下，祝福妈妈宝宝你们25岁生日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祝福妈妈宝宝杂志已经25岁的生日了，生日快乐！大家好，我是曲爱玲，在这里要祝福妈妈宝宝25岁生日快乐！祝福妈妈宝宝生日快乐！25岁生日快乐！祝妈妈宝宝杂志25周年愉快！快乐，恭喜！祝妈妈宝宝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！ 照顾更多的新手妈妈，还有可爱的 baby， 祝福妈妈宝宝生日快乐！妈妈宝宝杂志25岁生日快乐，恭喜妈妈宝宝25岁喽！生日快乐，恭喜你们！啊，这边祝你生日快乐！恭喜妈妈宝宝25周年25岁啦！加油喽，妈妈宝宝！继续加油，恭喜恭喜！大家好，我是亮哲，在这边祝《妈妈宝宝》杂志25周年生日快乐！妈妈。